省十一届人大常委会第29次会议今天下午在南京闭幕。省委书记、省人大常委会主任罗志军主持会议并讲话，会议通过了江苏省非税收入管理条例等一批决定、条例和决议。会议通过了有关人事任免事项，任命马明龙为江苏省商务厅厅长，徐耀金为省文化厅厅长，任命何方为省高院副院长、审判委员会委员、审判员，任命刘元珍为省高院副院长。罗志军向被任命人员颁发了任命书。本次会议还对江苏省残疾人保障条例草案等条例草案和修订草案进行了初次审议。罗志军在会议结束时讲了话，他指出，最近中央举办了省部级主要领导干部专题研讨班，胡锦涛总书记在开班式上发表了重要讲话。我们要认真学习贯彻总书记的重要讲话精神，准确把握丰富内涵，深刻领会精神实质，把思想认识统一到讲话精神上来，把各项工作统一到中央的重大决策上，始终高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旗帜，坚定地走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更加自觉地把科学发展观的要求贯穿于经济社会发展的全过程和各个方面，协调推进社会主义经济、政治、文化、社会建设以及生态文明建设，以改革创新精神全面加强党的思想、组织、作风、制度和反腐倡廉建设，增强各级组织的创造力、凝聚力、战斗力。按照省委12届三次全会的部署，以高度负责、奋发有为的精神，抓好当前改革发展稳定各项任务的落实，千方百计保持经济平稳较快发展，同心同德营造和谐稳定环境，统筹协调推进各方面工作，以优异成绩迎接党的18大胜利召开。省人大常委会常务副主任林祥国、副主任柏苏宁、张燕、赵龙、丁解民、朱龙生、秘书长裘中文出席会议，副省长张卫国、省高级人民法院院长龚丕祥、省人民检察院检察长徐安等列席会议。